苍蝇报恩。中国隋朝在一个热闹的京城里面住了一个小人物，他姓王名五，是一个靠酿酒为生的工人。王五虽然是个小人物，但他很有慈悲心，好像在酿酒的时候成日都会有很多乌蝇贪闻酒的香味，嬲住个酒情边，不小心跌咗落酒情被浸死。但是王五见到咁嘅情形，每次都将啲乌蝇捞起，然后再用干灰将佢哋整干，等佢哋醒翻之后就将佢哋放生。最难能可贵嘅系王五咁样做维持咗一段好长嘅时间。有一年，王五突然间惹咗官非，判咗死刑。王五见死刑嘅日子越嚟越近，个心就越嚟越急。我真系冤枉噶，咁点算好咧？你话点算好咧？点算好咧？但系奇迹出现啦！当行刑官要写王五嘅行刑公文嘅时候，突然间有好多只乌蝇嬲住行刑官嘅笔头。有几次当行刑官要写字嘅时候，啲乌蝇都铺满晒支笔，令到个行刑官冇办法写到张行刑公文。因为咁样，个行刑官就觉得好奇怪。咦，到底系咩事呢？我做咗行刑官咁多年，从来都未见过呢种事。唔通呢个犯人系被冤枉嘅？我都系请上头重新再调查一次好啦。由于乌蝇嘅打救，王五终于执翻条命逃过鬼门关。后来经过主审官的详细调查，的确证实王五是无辜，结果就将他释放了。从此之后，王五又再过以前平凡而快乐的日子。